伫咧机场食头路做30年的艺术家简传德，伊用画笔当作是日记，逐工记录着这个机场的情形。伊的创作方式呢，以油画也个水彩用写实的方式，伫逐工做工课时阵用心观察，也甲机场幕后的辛苦的工作人员拢总画出来。这一张搁一张的相片是艺术家简传德过去伫机场做工课的模样。简传德伫机场做工课要30年，嘛经历过真侪事件。简传德用画笔甲大细项代志拢记录落来，互大众用无共款的角度来认捌机场生活一部分啊。咱拿写日记呢，一张一张把它觉得有趣或是有意义的东西，一张一张的把它记录下来。原来我们觉得日常刚刚不是很重要的东西，可是你把它定格起来之后，突然觉得特别有感。简传德1973伫桃园出世，创作以油画、水彩为主。简传德讲，过去互伊印象上深的就是SARS期间，面对疫情，机场每一个人拢唔敢大意。不过伊讲，嘛是伫迄个时阵，看到大家团结做伙，共同防疫，互伊真感动。当阵上严重的时，你看连行李拢爱用的塑胶袋、塑胶袋甲包开，啊，佮喷的消毒的，所以当阵上好的保护就是保持距离，保持距离安尼感，不要被互相看到安尼。就感觉原本最闹热的所在，啊，突然乡人都拢无人客安尼，敢剩工作人员都要行去安尼。简传德用伊幼路的画笔记录机场每一个精彩时刻，并用画呈现出机场工作人员辛苦的一面，甲生命中美好的故事。记者杜君豪，新竹报道。